迎来到科技美推送。今天 AI 又进军了一个全新的领域。今天带你打卡的是科大讯飞的 iFly Sound 的新生 Day 的现场，看到这么多车没有？这都是搭载着它的 AI 音效黑科技的车辆。科大讯飞总裁吴晓如就在发布会上公布，截至今年的11月 ，iFly Sound 的合作车企已经有19家，量产装车量已经超越了100万台。看这啥，居然还有红旗、国雅，还有几个 Mix、新纪元 ET， 还有新纪元 S。风云 A91这台车啊，我可是印象深刻，它的博雅音响啊特别的出色啊。当初它可是拆了一辆迈巴赫的 S 级来研究的。它当初可是敢说自己的音响可以跟柏林之声掰掰手腕的，原来就是科大讯飞的 iFly Sound 在背后默默付出啊。还有隔壁的这个浩博 HL， 它在上市的时候，它的全景声，整个像音乐厅级别的车内的音响设备啊，可是它的一大卖点。每个乘客都有专属的听响空间，这是它的独立音区的介绍啊。整车是非常多个扬声器，我们来数一下。1个、2个、29个扬声器。对于车展来说，硬件决定了它的下限，你得先堆料，把基础堆满了，然后才进入了下一步。像我身边的这3台车，新纪元 ET 以及日产的 N7，还有银河的 A7， 这3台车就打造了一个沉浸环绕声的展台。刚听完了一首歌啊，感受得出来，它在户外啊这样子公放它的音质啊，也一点都不差。它简直就是一套移动的户外音响。走，带你去体验一下，把100万调音师请到车里是种怎么样的体验？现在我就在银河 A7 的车内体验这个 Find Me Sound， 但没想到的是啊，这也是科大讯飞的 iFly 给它调的，这还没开沉浸环绕。打开沉浸环绕。能够感受得出来，开启了沉浸环绕之后，声压是有改变的，声音是从4面8方来，有高低远近之分。而不开的话，声音会比较的清脆，其实能够感受到它是在前面的这些音响里面发音的。人声。好的。98。收到。剧院。好的。影院。遵命。真的每一个效果，它对应的音效调的都非常的到位，像超低的重音，它的每一个节拍，哇，直击心脏啊！人声非常的高昂动听。98突然就来了那种身临其境的激情的感觉。还有就是剧院和影院，真的有一种宿命感、场景感、氛围感打造的特别好。无麦 K 歌的功能，无论你是在主驾、副驾还是在2排，都能够有一个隐形的麦克风，随心所欲的唱，全车人都能听到你的声音。每台车都有自己一些特别的音效，比如这台浩博 HL， 它就有一个电音派对跟音效魔方。风云 A91有风云 HiFi 和体育馆比较特别。这超低重音，能够感受到整个门板都在抖。哇，电感十足。还有一个音效魔方。
到的这些功能，就在我身后的这几面墙上都有相对应的介绍。像这3面墙就是硬件方面的。那怎么去模拟这种各种音效的场景，让声音去突破空间的限制呢？靠的就是 AI 音效的算法。如果你喜欢在车里睡午觉，你就会发现现在很多车的这个小气模式啊，它通过 AI 声效的算法去控制整辆车释放出的一些声音，让你迅速的减压，可以快速的进入到一个睡眠的状态。K 歌房的功能，它就是在车内的每一个座位都放了一个隐形的麦克风，真的出来的效果特别的棒。有的高级一点的车型呢，还能调节它的混响。对于喜欢唱歌的朋友来说，这简直就是福音啊！它可以分开多个区域的，比如只有主驾唱歌，其他地方啊就可以不打扰他们，或只有副驾唱歌，或者整车一起唱歌，通通可以，整车人一起唱着歌出行。在车上，在路上就把 party 开起来了。车内交流补偿，它就是在车里面啊，每个座位都塞下了一个隐藏的麦克风，然后它跟无麦 K 歌功能有点像，不过不一样的是呢，它用 AI 算法去提升每一个座位说话的清晰度，而且让每一个座位都听得非常的清楚，无缝、完美、无障碍的沟通啊。还有像随行 DJ， 它就是在你驾驶的时候，根据你的驾驶模式、驾驶风格，让车内的声音跟着你的驾驶一起律动摇摆。生产分区这个功能就非常有意思了，比如一家人出行或者一台车上面的人想要去听不一样的东西的时候呢，就可以达到主驾去听导航、听歌，然后副驾再听小说。2排的儿童呢，可以去看一些儿童的电视剧或者听一下儿童的音乐，而2排的大人呢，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去看电影或者听音乐。每一个座位都是一个单独的声场，播放单独的声音，每一个座位都没有互相侵扰到，没有打扰到对方。它是通过 AI 音效算法把车内的扬声器啊，精准的投射到对应的区域，所以能够实现每一个区域在播放每一个不一样的声音都是公放，但是它们之间互相互不打扰。这就是安全辅助方面的一个功能，声场制导。其实它就是通过车外的像摄像头、雷达还有麦克风去收取车外面的信息，然后通过 AI 音效的算法去做声场的定位以及它们声音轨迹的一个方向，来告诉你车内的人外部的信息，让你去提前的规避风险。它相比摄像头和雷达多了一个声音的保障，它的安全是更高一维度的。AI 降噪的功能其实就有点像我们的一些耳机的降噪功能，它也是通过 AI 音效的算法去降低路噪、胎噪以及发动机的噪音。今天的 i5 Sound 新生代，我感受到了车载音效正在从硬件时代和调教时代迈入了 AI 时代，就是把100万调音师请到了车里，它这就是软件定义声音，这就是 AI 时代的车载音效。它不再局限于传统或者豪车的音响在硬件方面的竞争，而是深为是通过了软件的算法还有 AI 的智慧，重新的定义了车载空间的声音体验。它集成了顶级的听感、智能的服务、场景的娱乐还有安全辅助于一体啊，将汽车从单纯的一个交通工具转变成了一个可个性化的、场景化的、智能化的、沉浸式的移动视听娱乐空间。这不仅仅是对于车载音响行业的颠覆，更是对于未来的智能汽车座舱生态的重要重塑。